嘴不饶人心地善，心不饶人嘴上甜，心善之人能直言，嘴甜之人藏迷奸。所以说你是虚张声势纸老虎，他是暗度陈仓真老鼠。你是耍了脾气丢了自尊，他是装了斯文露了脾性。话说宁交一个抬杠的鬼，也不要一个嘴甜的贼。当然情侣之间也是同样的道理。今天的这位女嘉宾就是一个直言不讳而又有点小任性的女孩，无论是在说话还是做事方面，都以直来直去的方式去对待别人，所以这种人自然不讨男人的喜欢。但有一点，她对男友的爱是认真的。反而颜值男嘉宾则是一个有心机的男孩，表面看上去挺斯文，其实内心早就对女友产生了反感。也正是因此，借着女友耍脾气假提分手的机会，爽快地答应了下来，并且不到一周的时间就另觅新欢。如今女生非常后悔当初的那句分手，想通过节目组的帮助让男友回到自己身边。那么两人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，结果又会是什么样呢？想要知道整件事的来龙去脉，咱们还得从头说起。男生认为分手了是吧？对。女生认为没分手。没有分手。你们俩谈恋爱多久？将近两年。男生觉得分手是在什么时候分的手？2月14号情人节那天我们分手。男生小亚24岁，他认为两人早在情人节那天就已经分手，而25岁的小韩却认为两人没有分手。那么这对相爱两年的情侣为何会产生这种分歧？难道连分手这么敏感的事情都能搞错吗？其实这件事还要从情人节那天说起。那天我正好在外地出差，他就嫌我那个情人节没有给他，那你一天一个短信一个电话都没有？那天不是正好忙吗？一接电话就说我大吵大闹的。你说之前咱俩在一起的时候，那什么节日我不陪你吧？只不过这特殊情况，他就是不听我解释。那你不能一个短信一个电话都没有。好，正是因为这件事，有点小任性的小韩和男友大吵一架，于是便开始耍脾气，不依不饶的埋怨男友，一气之下便提出了分手。也正是这句分手闹成了现在这种地步。2月14号那一天是谁提出的分手？他。你提没提？我提了。但是你是怎么说的？别但是。我就是生气了嘛。我说你一天怎么电话也没有，短信也没有，你怎么这样？你还当我是你女朋友吗？分手。我就你说分手。对。你说了什么？同意。就是因为这句分手，男友想都没想就爽快地答应了。但这么干脆的态度着实让小韩大吃一惊。因为之前两人小打小闹的事情经常发生，小韩耍脾气闹分手的次数也不占少数。本以为这次假提分手男友会拒绝，心想着跟之前一样哄一哄就过去了，可让他万万没想到这次却成了例外，一句假提分手变成了真。我之前就是闹小脾气嘛，然后就偶尔就是会跟他提，然后结果没想到这次他就这样了。之前他都会哄我的，我这20多天我天天等着他给我打电话联系我，结果微信也删了，然后 QQ 也删了，然后联系他好不容易联系上了，结果说我跟别的女孩在一块了。男友这次决绝的态度让小韩彻底慌了，本来就没打算真分手的小韩立马主动起来，托关系找朋友好不容易才联系到男友，但得到的消息却让他崩溃，仅仅才20天男友就有了新的女朋友，这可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，为自己的任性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我问问你啊，你觉得这男孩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挺好的哈。我没想过跟他分手，可是没想到他跟别的女孩在一块了。这才20多天。20多天好像是快了点哈。虽说20多天有点快，但对于男生小亚来说，其实他也是有苦难言。因为在这段恋爱中，小亚一直受女友的欺负，总是处在被动状态。本来挺活泼开朗的男生，自从和女友相处后就变得非常压抑，所以这个结果对于小亚来说都是女友一手造成的。我走到今天的地步全是你一步一步把我推出来，我真是受不了。结果到现在我觉得我每天过得特别压抑，跟个奴隶似的，可以说不好听点就老骑在我脖子上拉屎。这个确实不太好听啊。而对于分手这件事来说，小亚也有自己的说法。因为每次两人吵架女友都会提分手，然而这种事情让小亚特别反感，但越是反感女友就越来这套，所以女友的任性让小亚一忍再忍，最后变成了忍无可忍。比方说我之前在电影院看电影，我那天还特别忙嘛，看电影不小心睡着了嘛，然后睡着人不行了，我一刚出电影院人就对我大吵大闹的。订两张电影票我不累，我上一天班我不累啊。好，你倒好，我让你陪我看电影，然后我在那看看的稀里哗的，你一看你在那睡着了，就你看哭了他打呼了是吧。女生所谓的任性都是一个样，不知道关心别人，只知道让别人关心自己。看电影这件事也就是举个例子而已，所以这次小亚同意分手和之前女友的任性有很大的关系。
不过还有另一个促成分手原因，那就是小亚现在的女朋友。是有新的女朋友了吗？对啊。你还可以哈，就是一分手就能再找一个。我不是一个社团的社长吗？他们之前就认识。然后之前有一次做兼职的时候，我认识的。哦，以前就认识。但只是普通关系。普通关系。我们俩在一块儿，就是我一直真心对他的。我都让他们别联系了。你都让，就说这女孩你还知道？没错，这个女孩小韩是知道的，并且还知道没分手那会儿两人就有联系，还因为这件事多次警告过男友。但事情就是这么巧合，才仅仅分手20天，男友就和这个女孩走到一起。这不得不让小韩怀疑两人分手的真实原因，所以本来就没打算分手的小韩更是不甘心，怒斥那个女孩的做法就是乘人之危。你是分了手之后才找的你现在的女朋友？对啊。是谁主动的？是你还是她？她。这不叫乘人之危吗？问题是有机可乘啊，好好一旦你非把她给打裂了干嘛呀？就是普通的吵架而已。不管是乘人之危还是有机可乘，人家男生是分手后才找的下一任，所以要讲道理那肯定是小亚有理在先。而对于小韩来说，剩下的只有不甘心，总而言之那是相当后悔，后悔当初耍脾气，悔恨当初提分手。可这又能怎么样呢？人家已经有了新的女朋友，并且明确表示两人现在已经是分手状态，所以小韩想要挽回这段感情的概率那是相当渺茫的。不过作为旁观者的主持人不怕事儿的，特意把小亚的新女朋友小博请了过来，并且台下的观众也跟着起哄，非要让这两个女人当场对质。好吧，既然看热闹的不怕事小，那就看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吧。这位是男友？怎么就成你男友了？没分手呢还？我们、你知道他有女朋友，你还和他勾勾搭搭的？不是跟他勾勾搭，是因为就是暗恋他。我觉得是暗恋，可是这样的。你知道他有女朋友，你还这样做，你觉得你对吗？人家暗恋有什么不可以吗？暗恋嘛。这情敌一上来可把小韩给气坏了，好好的男友却变成了别人的。本来就不甘心分手的小韩此时此刻已经失去理智，心中的小火苗瞬间被点燃，哪里还顾得上讲道理，结果把涂老师都给整笑了。不得不说这可真是心有怨气还不在理，只能忍气吞声地听人家宣誓主权。而更可气的是小博这个姑娘说话特别气人，故意用那种温柔的语气，多次提前女友这个敏感词，还义正言辞地把道理摆得清清楚楚，最后把小韩气得直接爆粗口。我今天来的目的就是想告诉就是我男朋友的前女友，就是我们俩现在这个，就是我和我现在男朋友其实是很正常的走到一块儿。怎么就你男朋友？他完全是在你分手以后你俩已经不在一起了。要不要脸啊，才一个礼拜多你就跟他表白了。这个感情这个事情一个巴掌也拍不响，既然学长没意思的话，明白了。别看人家柔声细语，但说的那可是句句在理。当然有理不怕事来压，无论你怎么撒泼耍赖都没用，这种情绪只能造成负面影响。可见这两个女人一个是直来直去，另一个则是有心机，这种巨大的反差哪一种更讨男人喜欢一目了然。就是我想对学姐说，就是作为一个女生来说，既然谈恋爱的话，男生更多需要的是你的温柔，而不是需要你的霸气。好。由此可见温柔和霸气两者之间的意义是有多重要，从这个女孩的上场就已经注定了结局，所以小韩在这段感情中输的是那么彻底。但是涂老师在他们之间看出了猫腻，并不认为有理就能肆意妄为，因为在爱情的字典里不仅仅是讲道理那么简单，怎样做人也是尤为重要的一点。嘴不饶人心地善，心不饶人嘴上甜，心善之人能直言，嘴甜之人藏迷奸。宁交一个抬杠的鬼，也不要一个嘴甜的贼。但很显然，说这段话的人一定是在遭遇了嘴甜的贼的温柔之后，才意识到像你这种抬杠的鬼的好。涂老师的这段话很明显是对两位女孩做出的对比，小博是一个嘴甜的贼，看似温柔，其实他内心并不善良。而小韩则是一个心直口快且又任性的女孩，但她却有着一颗善良的心。所以在涂老师看来，男生并不一定能和那个温柔的女生长久下去，等到了受伤那天，或许男生才会知道谁更好。但无论怎么说，女生的任性是造成这个结果的罪魁祸首，这点怪不了别人。但是现在你的这个问题就在于，不是她温柔，是你的不温柔体现得她太温柔，是你亲手把你的爱人推到别人身边，所以说你怪谁呢？
所以说你是虚张声势纸老虎，他是暗度陈仓真老鼠。你是耍了脾气丢了自尊，他是装了斯文露了脾性。不得不说，涂老师把这三个人分析的那是相当到位，一针见血地指出所有问题。只会虚张声势的人往往都是被动的一面，关键时刻没有能力去和对手竞争，结果就是丢了自尊还失去了男友。这点对于小韩来说实在是太贴切了。但要说到男生是暗度陈仓的老鼠，且又装了斯文露了脾性，这又是从何而来呢？当然，涂磊既然能这么说，肯定是有原因的。但我最不同意的一点就是，忍着忍着忍着可以不忍，但有些人的忍是忍着不说，等你说分手。就有些人明明知道自己有出路了，明明知道有人在等了，我不说，我让你继续发你的飙，耍你的脾气，等到哪天你自个儿忍不住你说分手了，马上说同意。没错，这就是涂老师为什么会把男生说成是暗度陈仓的老鼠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小人也。所以在这段感情中，两人都有问题，一个是只会虚张声势的纸老虎，不讨男人喜欢，而另一个却是对爱情不诚实的小人。当然，女生想挽回这个暗度陈仓的老鼠俨然不现实，因为她喜欢的是温柔而不是诚实，所以结果也可想而知，男生决然选择离开，女生则对她的任性付出了代价。但这并不代表小韩就是那种没人爱的女生，只不过是那个人还没有出现而已。有些男人喜欢温柔，有些男人真的不喜欢温柔。爱情之所以复杂，就是每个人要的东西是不一样的。你这一款肯定有更欣赏你的人收着，而且你们俩能活得特好。所以说女生也不用那么伤心，不合适的人在一起对彼此都是一种折磨，或许这次分手才是你今后能够幸福的开始。而这其中最重要的就是坚持做好自己，对爱情诚实就足以了。好了，视频看到这也该结束了，屏幕前的你对此有何看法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咱们下期再见。